快点开始竞拍了。现在由张辉先生，卡尔比较忙。看不到，拿过来，拿过来。那边还有很多呢。个别人呢、不顾生命之安危哦。我深深的被你们的精神，我深深的被你们精神感动。哎呀，这没问题。被你们无私的欲望。哎，我以前写诗真的就是这么写的。对。吃太多了不行，吃来太多，大家看对了。是吧？哟。哇，那全是红的。哎呀，火锅、焖锅。张飞来笑一笑。哎呀，今年丰收了啊！哎呀，哎，这枣你看多少啊？啊，我抖搂一下，你看啊。哎呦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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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啊，全下来了，全下来了吧？知道怎么形容这个吗？哎，这个老这叫嘚瑟。